诸位居士，诸位居士，观心一枝香，今日分享禅门诗记，坐虚空拿避风，这是非常有名的一个故事，也很有趣。金碧峰禅师是宋朝人，碧峰姓金，是他的名字。那因为呢，他有一个很有名的公案，所以大家就称他金碧峰。那金碧峰禅师他的这个故事啊，他写了一首诗：若人欲拿金碧峰，除非铁链锁虚空，虚空若能锁得住，再来拿我金碧峰。这是什么故事呢？原来金碧峰禅师啊，他修行有成，能够放下对一切万法的执着，所以生死自在。有一天，阎罗王已经知道他寿命已终啊，就要捉拿归案，就差了几个小鬼要来抓禅师。但是金碧峰欲知时至，他就早就进入甚深禅定，所以几个小鬼啊，每天每天到处东奔西跑，就都抓不到金碧峰，不知道躲到哪里去了。眼看着啊，这法界长生的金碧峰啊，到底怎么办呢？没有办法，交差也不敢回去啊，就去请教土地公，请他帮忙想个办法。我们不要小看土地公哦，因为土地公呢是这个像里长这样子的，是管理员，他非常了解在这一块土地上啊，他发生了什么事，这上面的每个人他有什么状况。那土地公呢，他就知道，哎呀，这个小鬼的困扰啊，就告诉大家，他说金碧峰禅师啊，他修行的确很好哦，但是他有一个弱点。这个弱点是什么呢？就是他最喜欢最喜欢他的玉钵。这个玉钵啊，是皇帝送他的。这皇帝送他呢，叫做紫金钵。但是啊，其实它是一个玉钵，最危险的、最脆弱的就是玉啊。那如果你能够拿到，想办法有他的玉钵的一点点的消息哦，你只要动了那他就会出定。要不然你现在呢，他在甚深禅定当中，你们一定抓不到他啊，因为他法界长生了，根本就没有留下一点点的痕迹啊。我们知道啊，这鬼要抓人啊，不是抓那个身体啊，是抓念头。如果他的念头都没有起心动念，那当然就抓不到啊。我们的心是如此啊，你不想不思，那没有痕迹。但是一旦想，一旦思，它就会变成一种状态。好，那是什么状态呢？就是思虑过多啊，你就会展现在身口当中。小鬼们一听啊，就赶快去找到金碧峰的玉钵，就敲他。禅师一听，心一急呀，就出定。小鬼见到金碧峰出定了，就很开心，哈，太好了！现在啊，你跟我们要去阎罗王那边报道了，赶快走吧。就抓住他，就很开心。金碧峰禅师一听，哇，糟糕！我知道啊，一时的贪心跟挂念，几乎毁了数千年的修行啊！好不容易修到现在啊，难道有这么简单吗？说入定就入定，说做脱力王就做脱力王，说生死自在就生死自在吗？那几乎啊，是非常非常努力才有办法这样子的修行啊。
那结果没想到竟然喂了一个钵，哎呀，真的实在是差一点就毁了啊！讲差一点，就那么一点，你就要赶快把它给去除，否则功败垂成。那金碧峰呢，马上啊就把玉钵打碎了，一打碎，哎，他无挂无碍啊，没有任何的挂碍啊，再次入定。啊，这下子啊，小鬼都抓不到，找不到人了，留下了一首诗，就是我们刚才所念的：“若人欲拿金碧峰，除非铁链锁虚空。虚空若能锁得住，再来拿我金碧峰。”这一句啊，真的是何其潇洒，何其自在。那我们，如果能够像金碧峰禅师这样，他是怎样呢？他发现他的执念，他发现了，他知道这个执着，不管你爱的是什么，你如果爱金银，你就会被金银所拘束；如果你爱的是财色，你爱的是女色啊，男色。你的好色之徒啊，你就被色所迷惑。你如果喜欢名，喜欢利，哎呀，名利之人啊，始终都在名利场中。如果我们放不下的是家人，这个情念啊，依然不得自在。所以要拿我们啊，根本就是不需要派小鬼，我们自己啊，就自己去报道了。但是金碧峰禅师呢，他发现了，全部的一切的人事物啊，全部都拿他不得，就偏偏那一个玉钵啊，的确啊不简单，能够得到皇上的肯定，能够得到皇上的恭敬和赏赐啊。这是这个普天之下只有一个人，只有能够修到一个最高的层次之人啊，他才有办法。想想看，假如有一天你已经成为世界第一，你还需要有人肯定你吗？这样子的心不会是世界第一呀，表示你的上面还有人，你不过就是第二，那一个第一的可以册封于你呀。所以如果你的心想要做第一，你不应该啊被这些第二、第三、第四种种的不如第一的境界的人事物所拘束啊。所以金碧峰呢，他说世界第一啊就是自在，最自在的，连阎罗王我都没有在怕。最自在的啊，就是这个境界，竟然会为了一个玉钵，我为了一个和尚的名誉啊，再怎么样有名啊，也不过是这一个时代有名，也不过是这一个地球有名，你没有办法做到宇宙，没有办法做到全世界十方三世啊。那如果要真的成为千古之人啊，你在一时的这种小名小利当中，那不需要留心。如果你留心的挂碍的，那你实在是太不称头了。就是名不符实啊。你既然要当第一，你就要有骨气，什么都不看啊。所以当时呢，达摩祖师来中国，他来到中国呢，他要找谁？找一个不受惑之人，没有人、没有事、没有物能够让他迷惑啊。那没有找到这个人之前呢，他宁可啊就在少林寺的后山一坐9年。他没有急着到处去问，我有大法哦，你要不要来学呀？我是从西域来的哦。我从这个西天来的，了不起哦，
哎，我们所修的这个一脉单传不得了，你要不要当我的传人呢？嗯，这不是，反正不受惑之人自有缘分呐、啊。同样的金碧峰呢，他说啊，如果你要拿我，除非就像铁链一样锁虚空，虚空锁得住吗？虚空啊，无挂无碍的，心中没有任何一个挂碍，无欲则刚，所以铁链啊是锁不住的。如果你能够锁得住，你再来拿我吧。讲起来是何等的自在，又何等的调皮呀、啊！啊、哦，他是把这个小鬼啊，啊、这是弄得团团转，让他们现在看怎么去交差。但是呢，金碧峰所讲的就是我们的心啊，我们的心是不是因为名利财色，乃至于一切五欲六尘，还有自己心里面的贪念、嗔心以及愚痴啊，始终把自己团团的枷锁。一圈又一圈，一套又一套的捆得紧紧的，不得动弹。那我们在生活中就会过得越来越辛苦，始终没有办法脱离名利财色以及这个情念的拘束。要修禅，能够这样子去修吗？这样子是不相应的，这样子的不相应呢？我们怎么努力呀、啊？始终没有办法挣脱这个情思、情网、情恋的锁喉啊！所以希望大众呢，今天听到金碧峰禅师的公案啊，想想我们其实也可以做金碧峰，但是啊，要知道自己执着什么，在意什么，还在生气吗？还在烦恼吗？还在放不下吗？还在愤愤不平、不甘心吗？那么不用两个小鬼呀、啊，我们自己就把自己捉拿归案了。时间不多，大众继续精进用功，狂心顿歇，歇即菩提。